这款天无冷气，真正开甲内裤拢澹去。今天进场洗冷气的第二台车是大发的小悍马1.54轮传动的车。那我们现在已经接上机器，冷气已经开始做清洗。一样针对压缩机还有风箱的部分会做加强。那等一下洗完的结果再分享给大家。谢谢。A few moments later.